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回到小郑杰西卡这个频道。新年就要穿新衣服，所以我最近呢也入了一大堆。那今天就给大家带来一期开箱影片嘛，相当精彩，记得点赞订阅，同时加入我的 Facebook 和 WeChat 的私密购物群啊。那我们就要开始了。前几天呢，我发了一个愿望清单的长影片啊，就提到我在逛街的时候呢，无意中看到了 Balenciaga 这个 Rodeo 的包包，集齐了麂皮、棕色、鳄鱼纹路、松弛感以及容量大，所有我都爱的元素于一身哦。当时呢，我就在店里面爱不释手啊，但是呢，不停的跟自己讲，冲动是魔鬼，冲动是魔鬼，千万不要买哦。那我回家之后呢，左思右想，日思夜想，还是很喜欢这个包。然后我就想吧，这想来想去，脑细胞都要用光了，头很疼啊。要不我先把它买下来吧。我们这里呢30天是可以退货的，买回来搭配搭配，如果觉得不适合不喜欢还是可以退，那总比浪费脑细胞强。所以呢我就一咬牙一跺脚刷卡把它给买下来了。来了，就是这个，我收到了有几天了，还是很喜欢，越看越喜欢啊。更重要的是呢，我发现它什么衣服都配得上去，完全不挑衣服也是蛮神奇的。那我这里也顺便说个很搞笑的事情哦，我收到之后呢，发现它这两个角是翘起来的。我当时还在想哦，美国人就是很粗糙的，这个包装也太不小心了。然后我打电话给客服去投诉了一大通啊，说你们这个包装太不仔细了，我要重新换一个等等。然后呢，等我打完电话气消了一点之后呢，上网开始查社交媒体啊，突然发现原来它这个角的设计是故意做成这个样子，故意有点翘的。我的天哪，我真的错怪他们了，真的太不好意思了。原来呢，它这个故意做成的翘角呢，一方面就是当你把它塞到里面这一层的时候呢，比较的方便。可能是这样，我猜啊。还有呢，就是他故意做成这样，就好像是用了很久的一个包，有一种故意做旧的感觉啊。行吧，真的Balenciaga还是真的蛮会搞事情的。Anyway 啦，我呢现在还没有决定是不是要把它留下来，先浅浅开箱给大家看一下，再纠结十几天，最后我会做一个最终的抉择。大家觉得我要不要留呢？也欢迎留言告诉我你的想法吧。法国品牌 Celine 呢，我一直蛮喜欢的，好久没有买他家东西了。这次呢入了2件，先来看这一件针织衫哦，这件我等了不夸张的说至少有1年，因为这件呢是凯特王妃同款啊。当时我看到就特别喜欢，觉得好温柔啊，等了整整1年才等到我的号。但是不好意思的是，我订的时候有点激动哦，忘记看官网上面的描述了。这件呢我订的是 M 号，有点点太小，应该要订 L 号，效果会更好，大家随便看一下啊。首先呢，我很爱这个 beige 的颜色，调得好美，不白，更有一点点像珍珠白哦，上身之后显得人特别的温柔。羊毛和有机棉混纺，不会太厚，早春穿的正好。圆领，有一点点蝙蝠袖的设计，下摆呢是宽螺纹的，腰部这里就可以形成很好看的弧线啊，显得腰很细。最妙的是袖口这里有一排扣子的设计，给基本款呢增加了设计感，还可以把它稍微打开几粒，撸起袖子更方便哦。不得不说，法国品牌的审美呢是真的很好，145美金，价位也很合理。对了，我背的就是 Balenciaga 的这款 Rodeo， 完全配得上哦。我还订了一个红色的外套，收到的时候我吓了一跳，有点像番茄红，怎么这么红呀？担心自己 hold 不住哦。我们来看一下，它呢有一点点像圈圈绒的手感，84%羊毛含量，还挺保暖的。轻果领设计很优雅，视觉上呢显得脖子很长，短款设计对亚洲女生身材友好。红色呢确实显得气色很好，气血很足的样子。虽然很红很红，好在呢牛仔裤还是能够化解这个红色，再加上这个包包的棕色的质感进一步平衡。而且呢因为它是短款哦，整体来说呢红色在全身占比不算太大，还是 OK 的，比我预想的要好看很多，考虑要留下来哦。大家觉得呢？都看到这里了，如果还没有关注小郑杰西卡的朋友呢，记得动动手指，打开小铃铛关注我，就可以看到我随时的更新了。那我们就接着往下说。过新年哦，护肤品呢我也有更新，之前也跟大家分享过，我一直用的是 La Mer 的精华油，但因为我是大干皮嘛，很快就用光了，我就想着要不再换一个什么其他的用用。说来可巧，我有个闺蜜呢，她也是大干皮，就跟我推荐了她最近在用的 Revive 的回春油。这个小而美的品牌我很早就知道了，因为我在服务前东家的时候呢，开发油类产品就是用这个硬核科技护肤品牌的回春油作为 benchmark 来对比开发的。
品牌创始人 Dr. Brown 很牛啊，他呢是哈佛医学博士，美国资深整形科医生，从业时间呢超过40年。他呢也是诺奖成分表皮生长因子 EGF 的开山鼻祖和专利获得者，一经成立就成为上东区老千名流们爱用的科技护肤产品，超级的火。很多好莱坞明星呢都很爱用他家的产品，张小慧呢就说他呢从90年代开始就已经用起来了。那我也赶紧下单试试看，同时呢也入了他们家另一个明星产品翡翠面霜。那我先出结论哦，我用了差不多有几个星期了吧。左边呢是用之前能够看到皮肤的干纹还是蛮严重的，而且质地呢稍微有那么一点点粗糙，脸呢好像有一点点轻微的下垂。用了差不多几个星期之后呢，能够明显感到皮肤状态是提升了，变得更细腻，干纹呢也没有那么的明显。鼻子两侧的毛孔呢看上去都比较小了，而且整体呢好像有一点点蓬蓬的感觉。哎呦，厉害厉害，果然名不虚传。那我们先来看看这个回春油的配方吧。它呢含有生物星火肽和生物酚银肽，都是诺贝尔奖升级科技肽，能够快速补充胶原蛋白。细纹呢看起来就好像填平了，视觉上呢也更浅，而且呢整体皮肤看起来会更有弹性，更蓬一点。配比呢则完美模拟了人体皮肤脂质的黄金比例，包含液体黄金红花籽油、白池花籽油、欧洲油橄榄油，让油分呢能够更加容易吸收滋润，同时帮助抗老修复。那油类产品呢最担心就是用上去油乎乎的，很难吸收，对吧？但这瓶不会，它的质地蛮有趣的。它呢其实是个啫喱质，大家看到没有？用的时候呢要在手心呢稍微揉一揉，就会立刻化成丝绒质地的精油。上脸呢是润而不腻的膜感，从下往上，从里往外，就这样涂抹开就可以了。我皮肤呢会比较干，有的时候呢会按压第2棒再涂一遍。第2天起来摸起来呢脸嫩嫩的，很饱满有弹性，不会满脸油光。如果有熬夜垮脸的情况，目测用一下呢，第2天起来可能真的可以一夜回春哎。那这个翡翠面霜呢诞生的过程就更加传奇了。1970年代呢 Dr. Brown 接触到大量烧伤的病人，他率先从诺贝尔奖的表皮生长因子 EGF 精准提取出活性片段，获得专利，研发出了首款融合 EGF 活性因子的面霜，也就是这个初代的翡翠面霜。这个产品呢最早其实只是提供给烧伤科的患者使用的，然后因为口碑太好了，口口相传，就推动了 Dr. Brown 成立了 Revive 这个品牌。而 Revive 呢在法语里面就是新生的意思。我跟大家讲因为我自己是做 marketing 的，那每次听到这些让人有一点点感动的小故事我都会非常的激动，那也分享给大家。它里面呢添加了乙醇酸，是一种小分子小透皮率的果酸，7%的温和浓度，能够温和的去除老废角质，让皮肤呢更加光滑细腻。哎呦，怪不得我看上去皮肤比以前好了。同时呢还含有核心专利成分生物星火肽，加速皮肤新陈代谢，促进胶原蛋白生成。我上网看到有朋友在说，第一次用的时候呢会感觉有一点点痒痒的麻麻的，就好像皮肤在新生的感觉，但我用没有任何感觉，因为我是陈墙皮的原因啊。它的质地呢不算很厚，有一点点像冰激凌那种质地，一抹就能够涂开的。说实在话，冬天如果单用它呢，对我来讲应该会有点干的，但是好在呢配合回春油就正好了。要说缺点也是有的，回春油我第一次用的时候觉得这个味道有点奇怪，完全不香，有一点点像那种药用的产品的味道。而这个翡翠面霜基本上没有什么味道的，它的定位呢我觉得其实还蛮贵妇的，但是呢这个香味又比较偏专业理性的味道，所以一开始用我不太习惯，慢慢的就接受了。那马上呢就要早春了，那这个时候呢就有可能皮肤会发生不稳定，比如说泛红或者爆痘这样的情况那这时候呢 Revive 这2个产品呢也是维稳的一把好手。总之吧，我觉得还蛮开心的，找到了新的护肤品，很好用，也分享给大家。接着呢我在 Zara 找到了一个宝藏单品，就是这一条红色的三角巾我为什么会买它，就是因为看到了 Chanel 2026年在纽约地铁举行的大秀，有一个模特的造型我真的是太爱了，就是一身黑，腰上呢绑了一条红色的三角巾，所以我这次看到 Zara 出了一条就赶紧拿下了。那 Zara 这一条呢是100%羊毛的，质感还是不错的。它呢这个三角巾相对是比较小的， Chanel 的模特嘛，它毕竟人高马大了，那我们日常生活中呢，我觉得这个小小的反而呢比较容易搭配一点。颜色呢血红的，但是好在因为它尺寸比较小，驾驭起来难度并不高的。
我给大家举个例子啊，比如说呢，我很喜欢穿一身棕色，即使内里是有白色打底的，看上去呢还是会有一点点沉闷的。那这个时候呢，就可以在腰上加一根三角巾了，一侧呢自然垂下一个三角形，另一侧打结就可以了。一点点红色，立刻拯救这一身，还能够增加层次感和趣味性哦。而且呢，因为它本身就是小小的，怎么绑都会很好看。我们来看一下前后对比图，是不是效果很明显啊？而且呢，也因为这个三角巾尺寸并不是很大，不会像 Chanel 的那个那么的夸张哦。我觉得日常生活中呢，也不至于说让大家觉得不太好意思、太亮眼走不出去了。我觉得还是蛮日常的。外面还可以加一件西装，红色的加入呢，能够打造腰线，内搭看起来也有腰身，显得腿更长哦。那模特呢是把它系在了腰带孔上啊，也是一个蛮有趣、蛮 Y2K 的一种系法啊。当然，你也是可以把它系在脖子上啦。但我有点心理障碍，总觉得呢特别像红领巾，所以就算了吧。那同款呢还有一个蓝色和一个棕色，我觉得这两个颜色系在脖子上是不错的。这一条小三角巾呢是$49啊，哎呦，这个快乐真的谁懂？最后呢，又来自己给自己填坑了，我真的好可怕，老是自己给自己挖坑，自己给自己填坑。上次的那支愿望清单影片里面呢，还提到我特别想买一副红手套，然后呢，拍完片子我没忍住，我就买了，而且一买了2副，一个红色，一个白色，哦，真的好可怕。他们呢，就是我之前提到过，来自法国的老牌手套世家安妮亚了。他们家的手套真的是皮质特别的好，超柔软，而且内里哦，居然是100%丝绸的，我天哪，也太考究了吧！而且呢，还有一个好处就是他们家的手套大部分都是手工缝制的，所以你的整个手指呢，看上去就会很修长，尤其在关节这种地方，不会显得很 bulky。我给大家看哦，我这个呢是 COS 的皮手套，便宜很多啦。那你看戴出来啊，感觉就很不一样。这个看上去就比较细巧，比较高档。这个看上去好像就有点粗那种感觉，对不对？只能说这个法国人的审美啊，真的是可以。这个颜色呢也是比较红的，不过跟 Zara 这个三角巾比呢，还是相对暗了一点。不要觉得它那么红啊，其实当你穿搭全身99%都是黑色的时候，就这么1%的红色就可以起到画龙点睛的效果，超级的美。如果还体会不到皮手套好的朋友们，我在这里再分享一个对比图。你看，左边呢是没有戴手套，而右边呢戴上了这副皮手套，整个造型是不是立刻提升10倍都不止？所以说吧，穿搭呢讲究的就是细节，就是手上这么一点点的面积就可以带来完全不同的效果吧。白色手套呢，我也买了。为什么买它呢？那是因为我之前买了一个 COS 的这个帽子，大家应该都记得。但其实有的时候你这样单独戴呢，会觉得有点奇怪的。因为穿搭有一个原则，就是身上的单品呢最好要顺色，也就是说呼应，效果会更好。如果你单独戴一个白帽子，有的时候总觉得有点怪。那这时候呢，就要请出白色的皮手套来帮忙啦。你看哦，手套跟帽子颜色呼应，立刻感觉呢就完全不一样了，而且呢整体配色会更加的和谐。再加上呢，这两个白色都是比较偏米色的那一种，带着暖调的，眼睛看起来很舒服。而这样的白色呢，正是2026年的年度流行色云雾白。另外浅色的皮手套呢，对于皮质和工艺的要求会特别高，否则很容易显得廉价。那我觉得安妮亚呢是完全能够符合我所有的需求啊，这已经是我拥有他们家的第3副手套了。你看这次买的白色、红色，之前呢还有一副黑色，哇，真的是集齐了，满意。好了，一口气分享了我这次新入的一些单品啊，希望大家喜欢。最喜欢其中哪一件呢？也欢迎留言分享哦。如果还没有关注小珍杰西卡的朋友呢，记得动动手指，打开小铃铛关注我，就可以看到我随时的更新了。同时呢，也记得加入我的 Facebook 和 WeChat 的私密购物群，在群里面呢，我会第一时间分享我的同款以及相关更多更好的折扣，等你来玩。那我们就下支影片见哦，拜拜。